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香港過路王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。中華報春炬台，香港原生植物。地寶蘭，蜜花地寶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。香港鷹爪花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，單葉互生，二裂葉序。野百合，淡紫百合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，中藥名。百合性味功能：甘、微苦、平、無毒。養陰、潤肺安神。華潤南，香港原生植物。山血丹，線點紫金牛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互生，中藥名。狼山木，性味功能：苦、辛、性涼，清熱解毒，活血止痛。山苦茶，富列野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有腺體。刺果紫玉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星狀毛，單葉互生，二裂葉序。